我们要进入到我们的第二个阶段，叫做是纸卡开开乐。好，什么叫纸卡开开乐呢？我们先来开一个这个纸卡交换券。这个纸卡交换券呢，会出现非常多的纸卡，可以合成，无法交易。现在我给大家一分钟的时间，大家可以呢在聊天室去猜猜看，到底这一张纸卡交换券会出现哪一张纸卡？来，各位，现在时间是12:21，在21分这一分钟的时间内，如果你能够猜到这张纸卡会中哪一张全民打棒球的纸卡，截图下来，好，截图下来，一分钟的时间，21分到22分这个区间才算哦，好，这个区间才算。来猜看看，你觉得到底会中哪一张纸卡？如果有两张纸卡的话，你必须要打年份，不然就不算。哎呀，我眼睛业障重啊！假的，还有20秒时间，打字要快。你猜猜看，到底这张纸卡会是哪一张？猜中的，我们就送一个小夜灯，好不好？刚刚好像是不是有一个股东订阅 ？OK， 现在时间是10:22，下方留言的就不算啦，哈、哦，我们只有是21分的这个区间，21分这个区间。好了，各位准备了，我们现在打开了，我希望你可以猜中，猜中的话记得截图到这个粉丝团，好不好？老板就送一个小夜灯，准备了，各位，我也不知道是中哪一张，但是如果能够中这个紫卡林红玉，或者是蓝米狗的曾兆豪。或者是强森，哎、欸，我跟你讲哦，这些我都加送，我都加送一个毛巾，好不好？哦，因为外国的朋友 ，This train is in slow mode， and you are send messages to cousin， you will be about to talk again in 5 seconds。Oh， so， what I do， what will。啊，就是我现在是要干嘛啦，我也不知道啦，好吧，来准备了，各位观众，来 ，AD，Go， 太多了，各位，太多纸卡了，太多纸卡，我也不知道会中哪一张，我也不知道，好吧，看一下啊，看一下你们有没有办法猜得到，叫林红玉，Gonzalez， 各位，通杀。这绝对是通杀，我觉得你们应该是猜不到。你们有人猜到这一张96年的游击兵队的 Gonzalez， 我觉得你们应该是猜不到，这张太难了，这张太难了。有猜到，我也送，我也是认的啦。这样有没有猜到？有吗？假的。哎呀，我眼睛业障重啊！哦 ，PU PUDD， 假的，在外面继续。KO 77，谢谢你，8个月的，谢谢你，谢谢你啊、哦！应该是没有，我认为应该是没有，我认为应该是没有。好，各位，所以这个有点难，对不对？好，恭喜你和卡成峰，是不要祝贺的，这个祝贺一下啦哈、哦，因为这大过年的，大家开开心心。来，接下来还有一个机会，现在的时间，各位注意啦，现在时间是10:24，我们在25分。这一分钟当中留言的，我们都算，所以你现在再来猜看看，从25分开始才算哦。25分，我这个虚线下方按下去，一分钟的时间，你来猜看看到底会中哪一张磁卡。现在先不要，准备10:9:8:7:6:5:4:3:2:1，好，虚线下方。请你开始猜看看，到底这一张 EB 纸卡会中哪一张呢？我刚中的是 Gonzalez， 现在一分钟时间，让大家来猜看看，好不好？打字要快，只有一分钟的时间。
阿慧所有的资格都跑，所以我也不知道会中哪一张。我个人还是希望可以来个小胖啦、曾兆豪啦、强森啦。我这个鼻毛好痒，刚那只蚊子把我跑去哪？好，还有15分钟、15秒的时间，就很明显，我这里面应该是有一只蚊子，怕晚上睡觉的时候看到鹦鹉，那这样就尴尬了。这个好，各位，12点26分留言的就不算了，所以我们现在要来开了哈，各位希望你可以中来使用，准备，纸卡交换券，使用。哦、oh, ，yes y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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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s， 各位好多好多好多，太多了太多了太多了，会中哪一张？曾兆豪，各位有看到了有没有机会中传到曾兆豪去？我有看到曾兆豪哦，但是我没有看到林鸿宇。各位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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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OK， 各位，2011年的老虎队底特律王牌投手韦兰德，有没有人猜到？有没有人猜到？有人猜到吗？难哦，这算难哦。GG，是否通杀？是不是通杀了？有没有通杀？有人猜到吗？哈哈，302840，你有猜到？真的吗？这么强哦 ！QC39527，他说他也中了，仙人掌也中了。哎呦！这么厉害哦，哦，那可以去猜个乐透了，报个名牌给我一下，好不好？来，所以呢，我、哦、真的有哎，韦兰德，哈哈，302840，哦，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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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收下这一张，祝贺一下，好，但是各位，这两张其实并没有办法让我快乐，因为呢，这两张其实我都不想要，这两张我都不想要，所以我现在呢。必须要来做一个合成。哦不不不不不，各位，不不不不，我们现在还这边还有一张全垒打纸卡，它是可合成可交易的。来，再给大家一个机会，如果你没有猜到的话，那我也是没有办法了。来，现在时间，好，休蛋起来，现在时间是10点28分，我们在29分这一分钟的时间，大家来猜看看，我这个可合成的纸卡，可交易的纸卡，他会送我哪一张纸卡？我们在29分这一分钟的时间，让大家来作答一下。现在还没开始，现在还没开始，还有20秒的时间，你有时间去思考一下。还有15秒的时间，好，最后5秒，想出你的答案，准备要按下去了，一分钟的时间，29分，好 ，Go， 在29分的时间，这一分钟的时间，只要你能够猜到的，那都是算你厉害。来，记得有2张纸卡以上的，请打上年份，好不好？来猜看看，到底这一张纸卡会为我们。带来哪一张纸卡呢？这是可以交易的哦，所以意思是什么？如果中好卡的话，你是可以卖到钱的 ，you know？ 我看看你们猜的，哎呦，有人猜，不错。你那个什么白袜替补投手是什么东西？那个不知道啊，那个东西要打清楚。什么98A 是什么 A 片还是 AV 还是 A 什么？要讲清楚，对不对？罗曼有纸卡吗？哎，好像有哎。好，各位5秒钟的时间，不好意思了，从30分开始，下方留言的就不算了。我们现在就要来看一下这一张可以交易的纸卡。他会为我带来什么纸卡？好不好？来准备了使用，各位观众，来一张无负连卖个高价，你们觉得怎么样？因为我这个成本算一下之后，我发觉其实中无负连是比较划算，
可以拿来卖，对不对？卖了之后呢，添购奖品再送给大家。可是我送给大家，你是二手的，那既然二手的话，我觉得你们看啦、啊、看要不要了，好不好？来准备了哦，各位观众，让我们中一张好卡吧 ，Lady Go。OK OK， 好多，对不起，林红玉，各位有林红玉，我这次看到林红玉了，但是我好像没有看到吴富莲，但是照这个感觉，我觉得有机会中林红玉，因为他那个感觉一个感觉过来，各位观众，哎呀哎呀，林哲轩，林哲轩在林红玉的旁边，哦，各位，这个有价吗？这张卡有价吗？林哲轩这张有价吗？差一点呢！啊，这张卡有价吗？有没有人猜到林哲轩？傅威帝说他中了，怎么样？这打干是打干的，各位，你打干的意思是什么？那个不是这样子给我，你打干的意思，各位，这张卡是怎样？是顶是不是？这张卡是顶吗？这有价是不是？这有价吗？2000哦，哦吼！碎碎碎碎碎，一大必补对不对？卖卖卖卖，各位。来，有需要的私讯给我，我们从1500加2000块起标，大家开始留言，好不好？大家开始留言，1500加2000块钱起标。为什么？各位，这个卡片是经过老板台合成到的，转出到你这边，我觉得应该算是，当然啦，应该算是一个过了一手啦，过了一手。但是这个卡片的质感，也就是说，当你用了这个老板台的林哲轩之后，你中间的球都一定可以吸得到，整个中外野都是你的钓虾场，并且在你打击的时候，你会感觉到你就是老板在打击，你就是一个高手，老板台的高手。所以你买了我这张卡片之后呢，哦，这已经不是2000块的价值，各位，这已经不是2000块的价值，这已经是一种用升华到钱是没有办法去说出这个价值。所以我想问大家，这张卡片如果1500加5000块钱会买的，请在聊天室打加一，好不好？有没有人会买？有人会买吗？好用的话，可以。如果不好用，你退回来给我。如果不好用的话，你退回来给我。真有人要买是不是？没有。哎，各位，你们要算一下，各位，你们要算一下，你们有没有想过一个成本的概念？你们没有，你们没有想过成本的概念，为什么？你要想哦，今天我去储值了，1500块钱，他送我一张纸卡，然后我一个合成的概念，我花了大概将近快十分钟的时间，我一个合成，我的时间，我的开台时间，你们要计算进去，我要电费，对不对？我有电费，那另外我开视讯，我这个肖像权，大家你们不要觉得肖像权好像没有什么价值，但是我跟你讲。这肖像权的话，我认为我现在是值差不多是3000块钱，所以我觉得说我今天开这个1500加5000块钱，我个人觉得我帮你分析完之后，我觉得是非常合理，这是很合理的，不知道你们相不相信呢、啊？如果你信的话，我也是觉得你脑袋是有问题的。好啦，各位开玩笑的，来各位，所以我现在呢中了这张卡片了。我们现在要来做什么？现在这边有一张冈萨雷斯，它其实并不是我要的。然后投手的话呢，这张韦兰德也不是我要的，对不对？好，所以我现在要做一件事情，我们来做一个合成。
做个合成哦。我现在要把这一张韦兰德合下去。OK， 但是要合之前，我想合一个中职的投手，中职的投手，好不好？所以我现在呢，先去商店买一个中职的投手的白金包，当个气瓶啊，当个气瓶。好的，来喽，准备了哦。我们接下来要进行的是一个叫做紫卡和和乐的单元，紫卡和和乐。这个韦兰德我不要，然后呢，我如果把它合成到我要的卡片，它让我开心，我就让大家开心。所以我们来玩一个紫卡和和乐。来，我现在呢把这个放上去，但是放卡各位要有诀窍，放卡记得要有诀窍。你把想要拉的队伍放在他的旁边是有机会的，所以我这个韦兰德旁边放的是两个飞鹏跟黄金志，都是拉米狗的球员，所以我就是要中拉米狗，像是曾兆豪啦、强森啦。哎，为什么要中强森？为什么要中拉米狗？为什么要中强森？是因为我有主。这两张组起来的话，我的阵容就更完整，是不是？现在要来了哈，准备了 ，EB 纸卡保存卷，给它按下去。各位观众，如果中不错的纸卡的话，我们就来抽奖，好不好？如果中到的是曾兆豪，或者是强森，或者是刚还有谁哈？我兄弟像的话，我靠，好，如果再中再加一个哈，如果再中个罗曼。再中个罗曼，或者是巴比诺，再中个巴比诺，哦，再中个巴比诺。这四张如果中这四张的话，我们就来抽奖，好，就来抽奖。OK， 准备了哈，来准备，来了，一、二、三。各位，我看到强森了，有机会。强森。没有关系，各位，没有关系。我知道你们不喜欢奖项，我知道你们不忍心看我一直花钱，所以你们不想中奖。我了解，了解。好，所以呢，这个没有中，但是 Don't worry， 各位，不用难过，还有机会。我们再来一个，开个包。但是我觉得这，哎呦，金卡嘞，不错。我觉得刚刚这个合成哦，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好兆头。各位，为什么？因为你在新年的第一拉，鸡年拉到鸡，宋少鸡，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你今年会发宋少，就是鸡年行大运的一个概念。所以我刚刚这个拉卡，各位，如果你们平常都没有在看老板台，而你进来的时候突然看到这一个拉卡。那我跟各位讲，你们今年是一整年都会非常好运，因为在鸡年手拉就是拉到宋少鸡，那各位你们的鸡鸡一定会鸡年行大运，好不好？来，接下来的话呢，就是我要表演我自己啊，我自己要来拉出我要的卡片，然后准备了，各位观众，来，刚刚那四张中了就抽奖 ，Lady Go。看到强森了，郭永志也是 OK 的，郭永志其实也是可以卖，知道吗？但是 EB 卡没办法卖。来，强森，干、啊，强森过了。曾兆豪，哇，尴尬，各位，这个曹俊阳，并不是我们要的，收下。这有点尴尬了，但是各位，我跟大家讲，今年我们要讲吉祥话。刚刚是中了宋少吉，现在是中一个曹俊阳，99年的曹俊阳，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你可以行大运99，因为99年嘛，99，哦，所以呢，你一个今年行大运99，了解意思吧？各位注意哈、哦，注意到我们这个一个合卡的整个过程，要让大家是一个哦行大运的感觉，好不好？来，所以呢，我们现在。再来买一个投手白金包，
来喽。剩下七张，曹俊阳有没有办法中到我们的强身，就看这一拉拉 ，Lady Go。有没有看到强身啊？我是没看到了，但是刚刚那几张，那四张我都是可以接受的。来喽来喽，各位哟，哦吼，咪得，各位，许明杰，许明杰怎么办？许明杰啊，这尴尬了，各位，这尴尬了，这尴尬，因为这个出现。这个出现表示什么？表示我现在呢，我现在里面这张这个投手，我是许明杰，我好像有两张许明杰，许明杰可以老兵了。各位，许明杰，我这边里面好像有一张许明杰，我看一下是不是有。对，没有错。哎呦，哦，许明杰已经老兵了，我许明杰已经老兵了。那对不起啦，不好意思，那这张卡我们再去把它合成，因为它没有用。这张卡没有用，我们再来合成。但是我们这一次，好，再买一个白金包好了，再买一个白金包。再合一次哦。到底有没有办法送奖品给大家，就看这一个合成。许明杰上去，祭品上去。还没老兵吗？哦，还没老兵是不是？拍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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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架下架下架！哎、欸，还没老兵吗？他刚刚不是会发亮吗？等一下我看一下，我看一下，确认一下，确认一下。有人马上打来，哦，好，还没老兵，对对对，还没老兵，还没老兵 ，OK OK OK， 有有 OK，Thank you，Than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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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OK OK，I got it，I got it， 我知道没老兵了，谢谢谢谢大家。我知道，我知道没老兵了。我知道，我知道，我知道，我知道。OK， 好，停停停停停。OK， 各位，请你们下次可以用抖内的方式，好不好？用抖内，那个声音会马上传出来。你可以抖内2块钱说，还没老兵啦，白痴哦！哇，是不是各位？好，停 ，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其实还没老兵的。好，那这样子的话，我们这个许明杰就先不要合掉。但是各位观众。刚刚还有一张，不要忘记了。这张不合，但是我们还是有这一张冈萨雷斯。冈萨雷斯他这次也要合成。一样，我们来试看看一个中职的投手，好不好？一个中职的投手，看他会中哪一张哈、哦。来准备了哈、哦，各位，如果中刚刚那四张的话，如果中刚刚那四张的话，如果中刚刚那四张的话，我们。哦、就来抽奖了，准备了啊、哦！来 ，Lady Go， 强身征兆好，强身征兆好，强身征兆好，强身征兆好。98年雷公队，奥古斯都，这下面挖沟啊！天哪！浪费我一张券，不要不要祝贺，怎么办？奥古斯都闪电紫叉，我现在有点尴尬了，现在不知道呢，我到底要怎么办？好 ，Don't worry， 我觉得我们先不要合投手，我们来合合看，合合看打者试看看，好吧？也合个打者，合卡。来咯各位，很快，直接先和打者。哎，各位注意到一件事情没有？来来，各位有看到啊？这边一个林红玉，我现在要用一个大法，我现在用一个大法叫什么大法？各位知道吗？你们还记得？你们看我这么抬，我用了这么多的大法，我今天就用的大法叫什么？叫做是左右为难大法。记得哦，我现在的一个大法叫做是左右。为难大。哎呀，我眼睛业障重啊！哎、假的，
在外面继续打坐好，弥陀吉凯，阿弥陀佛。星号，星号，星号。OK， 吉凯，四个月了，再两个月你就有免费的小夜灯跟毛巾了。吉凯，谢谢你，谢谢你，谢世的干爹。各位观众，这个一个左右为难大法，左边是林鸿玉，右边是钟成佑。你他奶奶的！对不起，这样才对。左边是林鸿玉，右边是钟成佑，一个拉米狗的，一个林鸿玉。所以，我们这一张就是要中中职的打者林鸿玉，大家一起假的来。六哦哦，又选错了，我眼睛也长中了。六个月，假的，在外面继续打坐好，没多。PSS 860921，谢谢六等干爹，你可以获得一个老板堂的毛巾，直接赖我一下，好不好？各位，一个林鸿玉大法，请你们一起来跟着我，进入到这一个大法的境界，请大家回向给我。我说林鸿，你说玉，三声就好。我说林鸿，你说玉，三声就好。准备好，来，林鸿，啊林鸿，啊林鸿，林鸿，林鸿。OK， 各位观众，让我们欢迎林鸿玉。林鸿玉，我看到林鸿玉，林鸿玉。我说林鸿，你说玉，林鸿玉，林鸿玉，林鸿玉。啊，过了，利多。利多，不过还好，各位，其实还好。为什么我说还好？因为他前面一张是谢家贤，如果中谢家贤，我跟你讲，我是立马关台。每次给我搞个谢家贤出来，我跟你讲，我气死了。所以只要不要谢家贤，我们都还可以勉强持续的开台。各位，这样子下来，我有了中外野。我有了地多，我觉得我是不是应该要组个义大了？但是各位没有，我没有，对不起，我没有那个啊，我没有额度了，所以呢，不好意思，再来一次，再来一次，我觉得有机会了。好，再来哦。我现在要用大法。我现在用的大法哦，各位，你们一定猜得到这是一个什么大法。这个大法叫做是左右逢源大法。好，这叫左右逢源大法。左右逢源大法，左边两张，右边两张，双双对对，双人枕头。我觉得我应该把这个网子拆掉才对。一个今年行大运的感觉。我们请出的是我们的一个，各位，哟，这个订书机掉下去就危险了。来，各位，这是我们今年的新的吉祥物，请叫他鸡老爷。来，各位，一个左右逢源大法按下去，他有没有办法为我们带来的是我们要的卡片？鸡老爷，OK， 他说没有问题 ，Lady Go， 林鸿，林鸿，啊，林鸿，林鸿，林鸿，哎，各位，我连林鸿玉的卡片都没看到，我觉得我有点难过。哦，陈庸基，这个怎么办啊？这尴尬了，这个各位，这个陈庸基，陈庸基，我不赌中华队，中了没有用，这中了没有用，这对我来说也是没有用的，尴尬了，尴尬了。好，没有关系，各位，继续哈、哦，继续来，再来，还有机会，还有机会，来，还有机会。这陈庸基对我们来讲没有用，所以我发觉一件事情，各位，我们不应该按鸡叫，因为按鸡叫就会中
鸡，所以我们不要按鸡的。林红玉，林红玉我们要用到什么？用到玉，对不对？我们找玉，有没有玉字边的？有没有玉字边的？想一下，我现在这边有没有什么玉字边的？我现在身边有没有什么玉字边的？我来看一下，我这边有没有什么玉什么的？玉，我这边有什么玉的吗？好像没有，所以我没办法使用谐音大法。姓玉 ，OK， 对，早讲啊，各位，靠，你们好聪明哦，靠，你们超聪明的，是的，各位，没有错，我们不能拿鸡，我们要展现一个。因为一个玉出来就会带来林红玉，那怎么展现玉呢？来，各位，我们把这个黑卡放在最后一张，为什么呢？各位，这是一个循序渐进，它代表是一个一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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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后到后面一个高潮。哦，这后面一个高潮，那这个高潮来了，带给你一个高潮之后呢，那就是一个性欲的展现，没有错，各位，我们要合的就是林红玉，好不好？各位来跟我一起，脸朝上，啊 ，OK， 各位，林红玉，林红玉，林红玉，林红林红林红玉玉玉。之前是统一，现在是义大，怎么办？快把义大合光了，三张了，完了，糟糕！啊，还是没有林红玉啊，各位，我现在有点尴尬了，我到底该怎么做？到底该怎么做嘞 ？Don't worry， 我决定了，我们再回来和投手 CBB 我的投手。哦，碎哦！16年的魔力，这个漂亮，这个贵了，这张卡要留下来，没有关系，各位还有机会啦。威纳斯下来，我们再回来和中职的投手，好吧？一个林红玉，你们展现你们渴望的欲望，哦，展现一个欲望。温公子，谢谢，温公子是首次成为老板台股东，谢谢你，麻烦截图一下哦，截图一下。Thank you very much。准备了啊、哦，各位观众，林红玉，哎，不对啊，怎么有林红玉嘞？现在应该是用强森。来了一个投手，各位强森有什么谐音？森，墙有什么墙？墙壁。对了，各位，我前面有墙壁。OK， 我们现在摸的墙壁，我们现在手摸的墙壁，手摸的墙壁，手摸的墙壁就中强森，各位观众。手摸的墙壁就中强身，但是我现在没有手按滑鼠了。各位按下去哦，手贴的墙壁就中强身，信不信由你，我是信的啦。准备了，各位观众来预备，一个谐音大法有没有办法中了我们要的卡片？按下去，各位手贴的墙壁就会中强身，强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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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强身，强身，强身，强！我靠！啊！各位，我好难受哦，我太难受了。我没有组义大，结果他今天通通把义大的卡全部给我刷一遍出来。聊天室帮我刷一波义大打棒球，
太扯了，全部都是义大，意思是叫我去义大玩嘛？怎么办，各位？怎么办呢、啊？我现在不知道怎么办。我用谐音大法也没有办法，这个萝莉我还是要把它合掉，没有办法，我没有办法把它留，因为我的正宗是没有这个东西的，正宗是没有义大的，所以我必须还是要把它合掉。好难受啊！我现在再来一次，再来一次。OK， 各位，这最后一张了。这个是最后一张了，我一 B 保存券没有了，我也不知道我这张卡片会中什么，但是我们现在大家跟我做一个动作，好，大家跟我做个动作，我们双手合十，我们内心放下所有的一切的一个所谓的一个烦念，哦，我们呢？我们内心，好，我们静坐，我们把内心净化，我们自己跟自己讲，我们今年一切从头再来，所有的不好的事情，我们通通都把它抛到九霄云外，我们一切重新归零。各位，我们现在这个大法叫做是归零大法，归零大法。叫做归零大法，所以也就是说，我们不要去想要中的是谁，不要想着赢，要想着不能输，了解吗？所以我们不要去想是谁，我们直接就按下去。各位观众，我也不想他是谁，你们也不要讲他是谁，到底他是谁？我他奶奶的，我还没按，我怎么知道他是谁？按下去啦 ，Lady Go。太棒了，一个归零大法，打棒球，谢谢，一个归零大法让我们大家开心了，每当我的心里想起你的时候，嘿嘿嘿嘿嘿，当我的心里想起你的时候，是的，每当我的心里想起你的时候，各位，就在这最后的一章，我们终于老天不负苦心人，一个成本精算师终于在这最后一章，这九章整个合下来，其实各位，我这张证照好，其实大概已经花了差不多有8000块钱，因为一张 EP 折扣券，你大概是一个500块钱的概念，一个八张就是4000块钱，所以。如果我今天合到这一个 EB 折卡证照好，当我去卖出去的时候，我卖1500块加5000块钱，其实讲真的，我觉得并不会太高哦，因为呢，我是花了如此的时间一个成本去合这张卡片的，所以我觉得这张卡的价值在我的内心里面，它是值1500加5000块钱的，但是你们买不到，但是你们
买不到，了解吗？哦，所以你们是买不到的，不好意思。核卡成功，确认，太棒了，各位，我这个一个苦尽甘来，各位，我这是一个苦尽甘来的感觉，我这是一个苦尽甘来。我到最后面，他送我这张我要的卡片，各位，今天要抽奖了，我开心，你们就开心，好不好？所以我今天要抽奖，来，所以这张好，我们先把它放下来。但是我们现在先做一件事情，一个好运是接连的会产生，所以我们现在这个征兆好，我们把它爆发看看。它最好的潜力叫做是最佳状态，我们有没有办法一次就开到最佳状态？攸关于我们奖项能不能加码，好不好？各位观众，一次最佳状态就加码一条毛巾 ，Lady Go。OK， 不用加码，太好了。但是我们现在呢，来升级一下。如果一次就五等的话，那一样加码。哎呀，我眼睛业障重啊！假的，在外面继续打坐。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老板，我超中好卡。老板，我超中好卡。翔哥帅过言承旭，谢谢你九个月了。觉得这个升级有一点点难度，这升级有点难度。他过年期间哦，应该不太好升了、啊。看到没有？有没有？他卡住了，所以各位不好意思。那这个不是我不抽奖，而是他给我的感觉不好。所以我们现在这个征兆好，我有了，对不对？我现在有征兆好了，我有了许明杰了，哦，拉米狗的三个强大的救援我都有了。我现在就差的是谁？林红玉跟强生。现在呢，我们一样，哦，纸卡和和乐并没有因为这样子我们就暂停，我们还有一个机会，还有一个机会哈、哦，各位注意了，来，我现在这边哦有一张纸卡保存券，一张纸卡保存券，我现在来核卡，我们要核的就是一个单纯的纸卡，核的就是一个单纯的纸卡，哎，对不起，我应该再去买一个。投手白金包对不对？但是我想买的，我觉得我想要和打者，我想要和打者。我们来和个打者，好，来和个打者。唯一一张可以卖的，我们来和个打者。因为有机会和到不错的打者，我们现在来和一下哈。你看，如果我这一个罗敏清给他下去，各位注意到一件事情没有？各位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我现在又用的大法是什么大法？我们现在用的大法是什么大法？我们现在又是一个叫做是，这个叫做是左右逢源大法。罗敏清他的旁边中的是谁？就是林红玉。各位观众，如果我这个中林红玉的话，我们就来加码，好不好？但是如果中到的是吴富连，中华队的当家游击新的顶子的话，我们也可以来卖钱，那我们也来抽奖。所以也就是说，如果中这两张的话，那大家就来抽奖。好、哦，准备好了哦，来各位，这一个可以合成的纸卡保存券可以卖的哦。好、哦，在这边这个罗敏清，我们感谢我们很好的股东，他提供这张纸卡来给我合成，我们在这边感谢他。小林，谢谢你。好、哦，准备了哦，来，各位观众，让我们欢迎吴富连或者是林红玉。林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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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林红。留下来，这张卡留下来，这张卡留下来。为什么我说这张卡要留下来？因为金刚队的一个 Team Color 需要这张铜钟徽，需要这张铜钟徽。所以对于我有主金刚来讲的话，我之前把铜钟徽合掉，他现在回来到我的账号里面，我觉得我们把它留下来，
我们不要乱合，不要乱合。好，所以呢，我们现在是把这张卡留下来。那我现在呢，重点来了，重点是我现在还有什么东西可以玩？我来看一下，我这边有个磁卡转让券。我这边有一张磁卡转让券，但是我现在没有宝石。然后呢，我这边还有什么礼物呢？我来看一下啊。对，好，我们等一下要来合一张，要来合一张黑卡。但是合黑卡之前，我们先来做一个小小的阵容的补强。我这边呢有一张心经卡，它是洋基队的投手的这张98年的米勒，他现在的姿势是用沈玉杰的姿势，我打算把它改掉。为什么？各位，米勒就是要用米勒。你有看到一个账号一个阵容里面有两张米勒的吗？没有，就在我这个账号里面，我这个洋基队有两个米勒。我现在要把这一个98年的米勒变成姿势，就是变成米勒。所以我的一个心情管理姿势校正，投手姿势校正，这个米勒我这边准备了很多的米勒。在这边要感谢我们非常非常可爱的一个团友哦，他抽到这些卡片，然后呢这个哦卖给我，我们在这边感谢这位团友，我就不讲是谁了。各位，米勒有没有办法在今天变成米勒，就看这一个投手姿势校正了。如果说我这边米勒有过的话，各位对不起，这米勒有一点多，但是只要有过一张，我们就抽一个奖给大家，好不好？各位观众了，米勒变米勒 ，Lady Go。买这么多啦，真正要过买一张就好了，各位观众，真正要过的话买一张就好了。哎呀，我眼睛业障重啊！假的，在外面继续打，做好弥陀佛，阿弥陀佛。老板新年快乐！我说米，你说乐。Yes， 我说米，你说乐。各位观众，不好意思，剩下的这些我想退回去给我的团友了。是的，各位观众，真正一张就过了。各位观众，这个游戏太好玩了，我在这边慎重给大家讲，这是全民打棒球 Online 2， 这游戏太好玩了。一个心经卡不需要买太多卡片，一张就过了。各位观众，一个米勒变成米勒，米勒就是米勒，米勒在今天他终于成为米勒。我到底是在攻三小我也不知道，但是我就是爽。各位，我舒服啊，我这个是舒服哦，这一个左投变米勒超帅，而且各位他滑球90，我这个滑球系列，米勒就是滑球，这个滑球投出去就是超滑，这米勒滑球真的太爽，对，米勒滑球。好，接下来，接下来的话呢，我想一下哈、哦，我这边的话，我还有什么可以再来一个米勒？好像没有需要的。我这边有萨尔，所以这张90年这张卡片，我觉得不要动，因为萨尔其实也不错。OK， 我13年这边有一张许杰才，其实或许我可以把它留起来。好，那我们再来一个弥勒，好不好？来，各位观众，这个弥勒有没有办法成为弥勒，就看这一个拉啦哈、哦，一个过去了哈、哦，来 ，Lady Go。
各位，我了解。其实我觉得你们刚刚已经准备好要打干，因为连九个居然在最后一个给我爆掉，变成我讲干。哎呀，真的是啊，他奶奶的凶！你前面三个给我爆掉，我只能说个靠，对不对？你在第九个给我爆掉，我脏话都飙出来了。各位，我们这台有小学生在看，结果呢，给我在第九个爆掉，我其实心里面是有一点点不是很平衡。再给他一张好不好？再给他一张，要爆你就早点爆，你不要在最后一个给我爆掉嘛，是不是？各位，我都快高潮了，结果你给我抽出来，那这个感觉就不好，是不是？各位，这我相信我们在座的大家一定有这些经验嘛，对不对？来 ，Lady Go， 啊！重复的事情一再上演。各位观众，你刚刚没有看错，你看的不是重播，你看的是同样的东西。Fuck！ 啊！我都已经快高潮了，对不对？你们干都快打出来了，结果他给我拔出来。啊，难受了，各位真难受了，我决定换一张了，我不搞这个许劫财了，看起来我是心里面有点难过，他两次这样子搞我。哦，这张不错。哎，不对哦，我今天有一张是这个，哦，这个是右打，哦，这是右头，对，我这边都左头，那右头没办法来搞定了，右头没关系，我这个柯姓红了。好吧，没有关系。但是各位，我跟你讲，这个东西呢，其实我刚刚最主要的就是98年这一张七等的有过，那其实就是一个感觉就很爽。各位，你们了解吗？哦，其实你们其他的 ，I don't care， 真正 care 的是这一张七等的弥勒，它会变得非常的强。现在呢，我们来开一个轮盘的游戏。哦，这个轮盘呢，我有集到三张这个 ticket。什么叫 ticket？递给的就是一个票，哦，一个入场券。他这次改的就是说，你必须要一个九局比赛之后，他才会送你一个 ticket。我现在打了三场，我现在有三张，我们来看一下哈。我这三张，如果啦，给我中一个 LV7 挑战券的话啦，或者是极限突破券啦，就抽一个小夜灯啦，好不好，各位观众？哦，一个祭品法嘛，我中好奖，你们也要得奖，不然的话。大家看我的台就没有意义了，对不对？所以我中 LVD 挑战跟极限突破券，我们就来抽奖。来 ，Lady Go， 转啊转啊，七彩霓虹灯，来 LVD 挑战啊，中啊，靠腰，哇，暴风成长券，哎，这其实也是 OK 的，各位，这也 OK 的，这张卡这个暴风成长券也贵啊，但是对不起，不好意思哈，放个广告一下。这张其实也 OK， 这个其实也 OK， 好，哦，这个，其实也是 OK 的，因为暴风男爵它可以让你的这个完美直接这样跳出去，其实我认为其实也是 OK 的了，好不好？我这边的话再来一次，如果中了 LVD 挑战跟极限突破券，我们就来抽奖 ，Lady Go， 转吧转吧，七彩霓虹灯，碎碎碎碎碎碎，停。Yes！ 400块！呜呼！各位，我们一个国际化，一个 international， 我相信这边我们可能有外国人在看台。OK， 我们一个国际化，我们讲英文。Let's get， Let's get welcome to play。This Taiwan number one baseball game。Everybody play baseball too。Online game， 各位爽，400块，
这400块，我入袋了，送，还有一次机会。如果再中一个极限挪卷或者是 LVG 挑战卷的话，我们就抽奖品，好不好 ？Lady Go。哦，极限突破卷 ！Yes！各位，我这样子这两张800块，我算个成本给你听吧。你一个包是不是两张券？是不是850？我这一张是不是就是除以二？是不是就400块？所以我刚中那个加这个是不是就是800块钱？我这两个按下去就是800块。各位，亚洲 number one 的棒球游戏，这太好玩了！送送，来来来，各位，我跟你讲啊，这个东西。既然他给你一个什么，他给你一个好奖，就代表你的运要来了。首先，我们现在先来把这一个柯信宏先生，一个柯信宏先生有没有办法在这唯一的一张直接到七等？如果我这一张跳过去到七等的话，我跟你讲啦，各位，来啦，各位。这是一个概念，过年的概念。可我跟你讲，这是一个过年概念。过年我们要送好奖，这个东西是二手的，它放我家呢，差不多又放了有，应该有差不多2年了。但是各位，这是一个滑鼠，电竞的滑鼠，放我家差不多2年了，因为我家是一个库存仓库的概念。如果呢，这张一张过的话，我们就抽送这个滑鼠。哦、如果你没有滑鼠的，希望你可以抽到。哦、我还没领，是不是 ？OK，、不好意思，对不起，我先领一下。爽。OK， 收下了。来，各位观众啊、哦，这一张过的话就抽滑鼠哦。哦，这张过的话就抽滑鼠。来喽。对不起，我整理一个发型。来，一张过的话哈、哦，来准备一、二、三、四、六。七，来喽！各位观众，有没有办法抽滑鼠？就干这一案喽、哦、！OK， 各位等个感觉，还没有。雷，感觉来了。哎呦，断掉了，不好意思各位，感觉稍微有一点失策，那感觉还不是真正的高潮，所以他虽然送我一张，但是没有过，没有关系，各位 ，Don't worry， 还记得刚刚还有一张什么？没有错 ，LV7 挑战券，他送我这一张，对不起，我先把花鼠收起来。他送我这张代表什么东西？代表是他有可能再给我一次一个 only one 的机会，一个 only one， 你有没有办法掌握到？看我的台，你们学的不是技术，你们学的不是花钱，你们学的是一种精算，一种成本的概念，哦，一种分析逻辑的概念。我这个按下去，如果过的话，代表的就是一个机会。了解吗？好，所以你常常有个东西叫做，有一句话是这么讲的，就是，山穷水尽疑无路，柳暗花明又一村。有的时候，上帝帮你关了一扇门，他会再帮你开启另外一个窗。当你人生遇到瓶颈的时候，遇到低潮的时候，遇到挫折的时候，你千万不要丧志 ，Don't cry， 哦 ，Don't angry，Don't down， 换个想法，一切重新开始。各位观众，李居民有没有办法在这一张跳七等？滑鼠有没有办法送出去？就看这一个按下去了。Lady Go， 对不起，还卡关。Lady Go。好的，
以呢，也就是说，这一个七等，他完全把我刚刚讲的那段话打了一个脸，对不起，这算是一个打脸啊。所以呢，其实这他给我这两张，他只是浪费我差不多是分钟的时间。那你给我这两张有什么？你给我这两张要干什么？你没有用嘛，对不对？你给我一个机会，结果你又把这机会收回去了，反而现在让我是很低潮的，啊，有点难过。但是各位，千万不要上次，千万。